嗨，随意聊聊的朋友们，我是 Linda，谢谢你们支持，我会继续做好影片。如果你们有任何问题，可以发问我，我会尽快回答。民生社区，原称民生东路新社区，位于台湾台北市松山区，开发于1960年代至1970年代，由台湾省政府支持，台北市政府主导开发，在规划上仿效美国先进的都市计划方法，将省辖台北市东北角的一块大型宿的打造为首个全国性美国式示范社区，计划容纳人口7万人，目前居住人口已超过8万人。1964年10月，时值台北市区向东发展，由市长高玉树主导成立民生东路新社区建设委员会，主任委员由高玉树兼任，采市的重划方式开发。初始设计将原为110多公顷的市郊土地规划为可以供4万5千人居住的现代化住宅区。6. 民生社区的范围东至基隆河，现行最接近路段塔悠路，西临敦化北路，南抵延寿街和敦化北路199项连线，北接松山机场，总面积为 2.9846 平方公里。行政区包括了松山区的金钟里、东昌里、介寿里、东荣里、三民里、富泰里、鹏城里、新东里、新义里、庄敬里3，横跨东社和三民2个次分区。1968年至1971年进行西部计划及市地重划，都市计划本市第42号。民生东路新社区细部计划案发布于1968年4月13日，随后于1970年10月24日再发布修订。松山区第1期市地重划区民生东路新社区重划后，地主分回 55% 之可建筑用地，其余 45% 作为公共设施及折价抵付共同负担费用。民生东路新社区引入美元资金贷款，依照美国农业部规定，住宅需由民间建设公司建造，国家银行担保，所以本社区当时由中央信托局担保，委托台湾开发公司兴建。为配合美方房屋贷款及都市计划细部计划局部修正的需求，未依照一般先完成市地重划程序再兴建房屋，而是先办理部分房屋及公共设施兴建，再完成市的重划程序。1970年便已先行完成污水厂、部分学校及计划道路及2500户住宅兴建。4. 本市的重划的底费的，直到1979年至2004年才陆续处分标售。首波兴建的由台湾开发股份有限公司1967年完工至中央公教住宅16座512户4层楼公寓，随后由联合建筑股份有限公司推动的联合2村24座4层楼公寓，由该公司董事长苏宏岩向美国银行借贷500万美元，于1965年举行盛大的动土典礼，1968年完工。6. 4、2、6中央公教住宅由林明哲建筑师设计。7. 联合2村则是由沈祖海建筑师所设计。民生东路新社区的规划系依照佩里 Clarence Perry 于1929年提出的邻里单元理论所规划，全社区分为7个邻里单元，每个邻里单元以足够人口设立一所学校为基准，步行距离在400公尺范围内，每个邻里单元都设置小型公园及游乐设施。整个社区的中心位置在规划大型民生公园一处。社区规划时，市政府特别制定台北市民生东路新社区建筑管制要点，控制建筑样式、道路及使用。其中最为特殊的是规定，即使最小的6公尺巷道，也要于两侧各退缩2公尺人行道。
造就民生社区宽敞的社区空间。民生东路新社区也是全台湾第一个实施都市计划容积率管制的地区。民生社区公共设施完善，设有邮局、银行、游泳池、网球场、棒球场、停车场等公共设施，并于1970年启用台湾第一座污水处理厂。1992年完成了地上11层、地下3层的民生社区活动中心大楼，内设有台北市银行、台北市立图书馆3民分馆、社区教室、健身房等设施。1993年，在欧庆雄等30余位社区居民的发起及社区内各邻里长的响应之下，成立了民生社区发展协会，开设艺文研习班等各种课程，并配合台北市政府推动环保、绿化、美化等工作。2002年7月22日，民生污水处理厂停用，原处理之每日15500吨污水量，经由主干管送至八里污水处理厂处理。民生社区的中心点为位于三民路和民生东路交叉口的民生圆环，社区内设有25座大小不等的公园，绿地占了社区面积近1/10。街道规划采井字形方式，每条马路均有乔木人行道及中隔导树，使得整体社区呈现绿意盎然之景观。社区在规划之初，已将电线全面地下化，因此在社区内没有设置电线杆，使街道上的活动空间更为宽广。但在有线电视在1990年代初兴起之后，开始有大量的电缆线缠绕在路灯上，直到近年台北市政府推动有线电视电缆配线管理政策，才使社区内之景观逐渐获得改善。原本在各建筑之后向预留4至5公尺宽的空间，规划为行人穿用的步道。不过后巷从未发挥原本计划之功用，反而成为社区的死角，出现了大量的污水、垃圾、违规停车、违章建筑。2000年6月，在当时的松山区区长陈其庸所推动的后巷变花园改造计划之下，进行了防火巷改造工程，使后巷空间获得改善。民生社区内同时也依照居民的规模，规划了多所国民学校，包含2所国民中学、介寿国中和民生国中，4所国民小学、民权国小、民生国小、民族国小及3民国小。在社区外围，还有台北市第1所开放型校园健康国小以及1所社区型高中西松高中。大量的教育资源让社区中的学童可以便利的上学与活动，社区居民也可充分的利用学校空间进行各项休闲活动。由于社区居民的生活水准普遍较高，在社区内也出现了大量的补习班、安亲班、才艺班，主要分布富锦街、新中街到新东街之间及延寿街民生东路4段80巷到三民路之间。此外，在民生社区中，设有2所台北市立图书馆之分馆。民生分馆成立于1983年12月17日，坐落于敦化北路199巷5号4楼和5楼。馆藏特色为儿童及亲职教育。三民分馆成立于1993年，位于民生社区活动中心内之5楼及6楼。馆藏特色为美术，除了搜集与美术相关之各种图书、视听资料，并提供最新的美术资讯。虽然再也回不来，但是谢谢民生社区带给我那几年美好 Linda。